如果将农业的历史区分为24个小时，在这一天当中，各个时期的农业究竟呈现出怎样的风貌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西元前10000年进入了新石器时代，此时的时间为0:00，历史上的依据为农业的正式起源，只显示了人类已经由采石进入产石，对大自然的依赖度也渐渐下降。此时期经过了16小时48分。现在时间为16:48，进入了自给自足的传统农业，农人辛勤的耕作搭配畜力的利用，并以枯枝落叶或粪便等等的自然资源供给土地养分。农人看天吃饭，并且非常相信农民力的节气，顺应自然规律。此时期经过了6小时48分。18世纪进入了工业革命，为农业历史上的23:36。随着人口的激增与粮食需求量的大增，农村从耕牛到各式机械横扫大农田，正式宣布了农业机械化的开端。因二战的需求而出现了合成化合物，之后摇身一变成为农业栽培上的农药与化肥，此耕作方式一直持续到至今，且能为主流的栽培方式，我们称之为惯性农业。此时期经过了18分。但你是否在广大市场中偶尔会听到这是有机的？我自己在上面有养几只，这是有机的，这是有机的。有机是什么呢？ 说简单一些，就是不使用惯性农业中的农药与化肥，此时期称之为有机农业，为农业历史上的23:56。截至目前为止，有机农业持续了6分钟。哎，等等，这么说来，农业演进到现在，好似回到了远古时期的传统农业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有机对整个健康、环境、生态、水源都是正面的。种有机是唯一可以给整个生态、整个环境跟气候变好。几年都没有耕种，所以说那个地啊，看起来生命力就很丰富啊，都很多蚯蚓啊、虫啊都在那里面这样啊，所以就舍不得用那个除草剂去喷它。像我看了一本书叫《真元一》，就是那个杨定一博士写的，有一个观念打动我，就是说我们人的营养是从你吃的东西来的，我觉得他那个观念很对，所以说我开始跟妈妈觉得说，那我们吃的东西就是要吃营养，吃它是自己本身实实在在长在地上，然后是对抗环境所造成出来的。在这一块我就会觉得说，哎，我们希望我们吃到的东西是没有农药的，那我怎么会要用这个除草剂来伤害这个？那做了有机之后，对生态环境有没有什么其他正面的影响？正面影响就是我们田里面的那个鸟，它的老鼠的量都大增。那我们也拿它没法子，大概全年的产量大概有1/3左右是要贡献给这些生物吃。其实这是一个心态的调整问题。我觉得是有机，就是跟你我们老农的做法，就是我们在我们用农药大概是民国60年以后，我们台湾才大量的用农药。以前在60年以前，我在乡下协助我的家人种菜种田的时候，那时候根本就没有在用农药。收到的不光是种菜，那个收到一些癌细，那倒不如那个我们种出来，我们自己输嘛，我们自己输的健康，我们收到的朋友，他也输的健康啊。你种有机的那个生态，第一最熟悉的就是那个蚯蚓。以前你如果是惯性，我告诉你，找不到蚯蚓，很奇怪，我流嘛，再来就是那个青蛙，这个都来了，还有那个鸟类，物极必反嘛，对不对？你越去防住它，越反它，它就一个自然反。这个区块你能够繁殖的话，的那个病虫害啦，就等这些消费者他不能说。我买你的东西，我是信任你，我们就是肯定你用心来栽培这些水果，所以说你种出来的那个水果，不是好种，多好种，水果呀，它里面就是有跟那个有机农，付出的那个心血在哪里？所以说，我有时候我听到这个，也是蛮感动的。农药的问题，
地球只有一个啊，我们不是只有我们啊把它占有持有，我们要祖祖孙孙这样子传下去。对于这个土地环境会越来越好，对，所以我们是有考虑到这个。